土地一直都在，有时有方向，有时停顿，有时芬芳。如果土地有姿态，那必然就是我们的姿态。我们在这里追求梦想，在这里打拼，在这里成家。我们出去了，一定会回到这里。刮风下雨，土地撑着；跌倒了，土地撑着。土地总是支持着我们，没有分别。土地是我们的国家，国家从来不是为了被仰望，而是努力和你站在一起，成为每个人共同的依靠。中华民国生日快乐！